今天从世界上最长的港珠澳大桥开过来一台当年落地400多万的宾利欧陆 GT 系，大哥本想带着女朋友来广州看演唱会的，没想到刚到广州附近车辆就趴了下去。于是大哥打电话咨询了4公子店，4公子店说空气减震漏气修不了，只能换，2条报价5万多，还需3天才能交车。大哥晚上就要回去，等不了那么久。这时想起之前收藏过我们的视频，知道我们能保证质量的情况下，一盏茶的功夫就能维修回去，维修好不满意分文不收。视频看到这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以防下次不时之需。最后大哥为了感谢我解决他的燃眉之急，塞了一个666的红包给我，你们觉得我该不该收呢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